夏天来临，脾胃在这个季节是最虚弱的，所以孩子经常感到没有胃口。这个时候，由于脾胃运化能力变弱，孩子更容易积食。孩子积食会引起很多问题，例如咳嗽、发烧等，甚至影响脾胃功能。孩子为什么会积食？这就要从脾胃说起。中医认为，食物进入身体要经过消化、运3个环节，这3个环节主要要靠脾和胃来完成。胃很好理解，可脾不是指西医所说的单纯的脾。中医认为，脾是包括脾和胰，吃进来的食物首先进入的是胃，胃负责接收，就像收发室，然后胃就要把食物给分解成为糜状的东西，这就是我们通常所讲的消化的消的部分。接下来轮到脾工作了，脾要把食物先化成我们可以吸收的物质，例如青菜，我们不能直接吸收青菜，而是吸收青菜里的成分，这个过程叫化。所以消化其实是2个动作。中医认为，脾主运化，食物化了以后还要运，把食物化成的一些好的东西叫精微物质，其中轻轻的物质往上走，向上输送到心肺，成为气血化生的来源。另外一方面是输送到全身，如养4肢百骸，有一些重浊的物质向下走，其中糟粕会被排出体外，这就是运，将营养物质输送到全身。所以《黄帝内经》里说，脾为枯脏，中央以灌四方。积食就是孩子对某些食物突然摄入过多，超过了脾胃的运化能力，结果导致脾胃卡机了，这就是积食了。孩子对于爱吃的东西是没有自控能力了，所以家长要起到监督的作用。通常积食分为有形和无形，有形积食是指积症的，积滞的食物还在，比如孩子吃奶油蛋糕吃多了，一下就吃了半个，接着第2天就发烧了，这时食物还在，这种就是有形的，此时只需要把积滞清掉就可以了。还有一种是无形积食，是越积越累形成的，长期吃超出脾胃运化能力的食物，直接伤害到脾胃的运化功能了。这时积滞的食物早已不在或不多了，但是脾胃却依然无法正常运行，这叫脾虚夹积。这种孩子正气不足，往往容易导致反复胃感，这种情况就是无形之积了。如果不及时调理，会逐渐变成肝积。所谓肝积，就是因为喂养不当或者久病导致的严重的营养不良。怎么判断孩子是否积食了呢？1. 积食的孩子舌苔中间会开始变厚，有的是全部变厚，有的是只在舌体中间出现一个硬币一样的变厚的圆圈。2. 积食的孩子的嘴里有味道，这是因为胃气不降导致的口中异味，有的还会排气，泛出酸腐的味道，严重的还会呕吐。3. 积食的孩子还会出现大便味道特别臭的情况，会有酸腐的味道，古人形容臭如败卵。积食的孩子此时没有胃口，不想吃东西，不想喝奶，很容易烦躁啼哭，晚上睡觉不安稳。对于有形的积食，可以用焦3仙各6个，炒鸡内金6克，马上熬水给孩子喝。焦3仙是指焦山楂、焦麦芽和焦神曲，焦山楂是去60之鸡的，焦麦芽和神曲是清谷面之鸡的。炒鸡内金有化瘀消积的作用，对于促进脾胃功能很有好处，一般喝2-3次，孩子的积食马上就会去掉。如果积食不能及时去掉，孩子可能就会发高烧，高烧不退，都是因为积食没消。对于脾虚夹积或者是无形之积的，可以在焦3仙和炒鸡内金的基础上，加入太子参、白术等补脾运脾的药物。但是这种情况一般相对复杂，可以找有资质的中医来辩证开药调理。这里要提醒家长，消积的东西不能常用，小孩积食化掉了，就不要再喝消食导致的药物了。人体的5脏6腑都很聪明，不能让脾胃知道有外来的东西能够替代脾胃了。如果天天给孩子喝消食导致的药物，脾胃就会消极怠工，功能反而变弱了。孩子积食发烧了，推拿也是一个很好的方法。1. 顺时针摩腹3到5分钟，
2. 温柔按肚脐两旁的天枢穴150下。3. 蜜运内八卦50次。4. 清大肠200次。5. 清天河水200下。6. 推六腑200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